只会需要容忍，容忍就成为习惯，习惯了无需容忍，渐渐变智慧。修养需要勉强，勉强就成为习惯，习惯了无需勉强，渐渐变修养。智慧需要用尽，用就成为关系，关系了后无需用尽，渐渐变智慧。修养需要勉强，勉强久成为关系，关系了后无需勉强，渐渐变修养。